今天我们来聊聊一个，可能很多人自己或身边的人都有经验的状况，就是打呼。打呼真的很普遍。对啊，不只是晚上吵到枕边人而已。我们想从你分享的文章摘要来看看，它常见的原因有哪些，然后特别深入了解一下中医是怎么看这个问题的。是，中医的观点确实蛮有意思的。我们的目标是帮你快速梳理打呼的关键资讯，然后看看中医这个角度有什么不一样的看法。那一开始先简单说一下，大家应该都知道，打呼嘛，就是睡觉的时候那个呼吸道不太顺畅发出来的声音。对，基本是这样，没错。文章里面提到说啊，原因其实很多，对不对？像什么感冒、鼻塞啊、过敏啊、扁桃腺比较大啊，或者是睡前喝了酒、抽烟，那个喉咙肌肉放松了。没错，肌肉松弛是一个常见原因。还有睡姿，像仰睡好像比较容易。还有体重，体重也是一个因素。对，肥胖会增加呼吸道的压力。严重的话，甚至可能跟那个睡眠呼吸中止症有关。这个就要特别注意了。好，这些从物理上来看，好像呼吸道塞住了，这个很直观嘛。但是你分享的文章提到一个很不一样的角度，就是中医。是，中医到底是怎么看打呼这件事的？这就让人很好奇了。传统医学难道不只是看鼻子啊、喉咙这里吗？这就是文章里最有趣的地方。中医理论看打呼，他不只觉得是那个通道，就是呼吸道局部的问题。他认为啊，这可能跟你身体内部的肺、脾、肾这三个脏腑的功能状态比较有关系。肺、脾、肾这三个跟呼吸道好像有点远，听起来是有点远，但连结是这样的。首先是肺湿宣降。肺湿宣降，对，你可以把肺想象成我们身体的空气总管，它负责调节呼吸，还有气的宣发跟速降。如果这个总管功能出状况，气的流动不顺畅，那就容易鼻塞，然后打呼的声音就出来了。所以肺功能影响气流顺畅度，这个我可以理解。那脾呢？脾跟打呼，这个连结就更有意思了，叫做脾虚湿困。脾虚湿困，湿，对，湿气的湿。中医看脾有点像身体的湿气处理厂，它负责运化水湿。湿气处理厂这个比喻好，对不对？如果这个处理厂效率不好，就是所谓的脾虚，那身体里就容易堆积湿气。湿气是指你可以把它想象成，比较粘稠的，会阻碍气流的那些分泌物，或者说体内的废弃物。像痰那样的东西吗？对对对，类似像痰。这些东西如果堵在呼吸通道，喉咙就会感觉卡卡的，有痰，那自然就容易打呼了。哇，这个跟我们一般只想到喉咙肌肉松掉，真的很不一样是体内湿气造成的阻塞。没错，然后还有第三个，肾虚压迫。肾也来掺一脚。是的，肾在中医里跟全身的水液代谢平衡有关。如果肾的功能不太够，就是所谓肾虚。那水液的代谢可能就失调了，会导致一些多余的水湿，可能积聚在像是脖子、喉咙周围的组织。积在脖子、喉咙？对，然后这些积聚的水湿就会造成一种物理性的压迫，让你的呼吸道变窄。所以肾虚不是直接影响呼吸，而是造成水液积聚，然后压迫到呼吸道。可以这么理解，水液代谢失衡造成的间接影响。所以中医看打呼不只是喉咙松了或鼻子塞了这么简单，他看到的是肺的气流调节能力，脾处理湿气的效率，甚至还有肾的水液平衡状态。这听起来系统复杂很多耶。是啊，是比较整体观。那既然是脏腑功能失调，中医会怎么处理呢？感觉不是通鼻子割扁桃腺那么直接。处理方式当然也是从调整这些失衡的脏腑功能下手。文章里面提到，中医会根据每个人的具体状况，就是体质吗？对，也就是我们说的辨证论治，来决定治疗方向。
可能需要补脾益气，去强化那个湿气处理厂的效率。把湿气排掉。或者需要补肾固本，改善水液代谢的问题。那如果体内有比如说火气或热象比较明显，可能就需要清热解毒。还有分寒热。对，或是用一些理气通络的方法，让气血循环、呼吸道更通畅。那这些方法对有打呼困扰的你来说，具体可以怎么做呢？听起来好像很需要专业判断哎。确实辩证论治是关键，个人化很重要。但文章也给了几个大方向。第一个是饮食调理，吃东西，吃什么有帮助？可以多吃一些有助于补脾益气、补肾固本的食物，比如文章提到的山药、百合、枸杞子。山药、百合、枸杞。对，还有适量的肉类、豆类这些补充营养。再来呢？再来是中药治疗，这个就要非常小心了。怎么说？比如说黄芪、白术可能对补气健脾有帮助，五味子可能有助于收敛肺气，熟地沟枸杞子对补肾有益。听起来好像不错啊。但是文章里面一再强调，千万不能自己去抓药来吃。对体质不一样。没错，每个人的体质寒热虚实差很多，用药可能完全相反。比如说，有人打呼是湿热体质，你给他吃补药，那不是火上加油吗？有道理。所以一定要找专业的中医师。对，一定要找合格中医师诊断，辩证之后开药方。这点非常非常重要。了解。那除了吃还有别的吗？第三就是调整生活习惯，这也很根本，像是保持适度的运动。运动为什么？运动可以促进气血循环气血跑得顺畅，身体机能自然会好一些。然后避免太累，常常熬夜，这个很伤身体的，不管是脾是肾都容易受影响。现在人好像很难避免熬夜。尽量啦。还有保持心情愉快也很重要，情绪压力其实也会影响脏腑的运作。所以连心情都有关。这听起来中医真的是从一个更系统、更整体的角度在看打呼这件事。没错，把它当作是身体整体状态的一个信号，而不只是呼吸道局部的问题。正是如此，他关注的是身体里潜在的那个不平衡。不过呢，文章也没有忽略掉那些大家普遍知道的因素了，像是控制体重戒烟戒酒改变睡姿，比如试试看侧睡，还有积极处理过敏、鼻塞这些问题。这些物理性的因素也很重要。中医通常也建议要双管齐下。结合生活习惯的调整，还有体质的调理。对，这样效果会比较好。好了，那今天聊了这么多，对正在收听的你来说，最重要的启示或许是，下次再听到自己或别人的鼾声，除了想到是不是鼻子塞住了，喉咙太松了，或许也可以从中医这个角度想一想，这会不会是身体内部系统，像是肺气脾湿状况还是肾气方面在发出什么讯号？的确，这里面最引人思考的一点就是，中医是怎么把这些看似不直接相关的脏腑功能，比方说脾的消化转化能力、肾的水液代谢能力，对，跟打呼这个具体的症状，把它们连结起来的。这真的鼓励我们用一个更宏观、更整体的视角来关照自己的健康，对不对？没错。那最后也留给你一个问题，可以自己回去思考一下。如果打呼，按照我们今天聊的中医的看法，它可能是体内更深层次的不平衡，比如说脾湿太重啦，或者肾气有点不足的一个外在表现。那么你的身体是不是还有其他一些你平常没太注意的小信号，一些小小的好像不太相关的不舒服，其实他们都默默地指向同一个方向，共同在诉说的你整体健康状态的某些你还没串起来的讯息。